到公司的电话嘛，啊，他直接可以拨电话，或者你是一个业务人员，你也可以按下去，哎，直接拨你的手机，好，那就增加你的那个什么那个成交的机会了 ，OK。那其他相关的这部分，我想各位可以看一下。啊，另外这个也非常重要，在3-3-1里面有没有有一个叫 Simming 的，好 ，Simming 是这个非常重要，为什么？因为如果你要更改颜色的话，有没有，你就要去记得 Data Simming。那这里特别注意哈 ，Jacquery Mobile 只提供五个颜色，分别是 A、B、C、D、E 五种颜色。那这五种颜色哈，分别是什么？黑、蓝、银、灰、黄。所以以后呢，如果你要制定成黄色的话，就给它E就可以。OK， 那怎么改？我们等一下再举例子来看好了。比如说你要改这上面的颜，这个部分都可以改，好，你可以试试看。那相关的说明哦，等一下再来看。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就是说这个地方，假如说这个 back 也可以改颜色了。假如说我今天希望哈，刚有提到就是说要改成 button， 好，上个礼拜有讲过嘛 ，button 的话，你直接点它改什么？改这个 JQ Mobile 里面的 data row， 有没有 data row 里面改成这个 data row 里面啊，改成什么？改成 button 就可以了，好。那另外就是，但是如果我不要改 button， 我要改什么？改成 list view。那 list view 特别注意哦，第一个一定要项目符号。如果你没有用项目符号的话，你没有办法改成 list view。第一个，第二的话呢，请各位把这三个嘛选取起来，然后再改什么 data row。特别注意先选取，第二个的话改点下去有没有？改一个叫 list view 的，找一下 list view， 点下去之后的话 ，OK。这个效果就做出来了。那我怎么知道这个 list view 的效果做出来呢？来，我们来切到什么即时来看一下。OK， 好、哦，本来是点点点，有没有？马上我们的这个效果就套用上去，基本上非常简单，选取 list view 就做出来了。OK， 好、哦，这个是 data row 的效果。那等一下的话呢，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效果，就是说。这个地方我希望做出类似像这个地方的效果，上面还要做一个 navbar， 怎么做？还有上面的图哈、哦，基本上你们自己再把图放进去，图怎么放进去呢？其实就是跟做网页一样，以往在做app 的时候，如果用 Android 来开发哈、哦，没那么简单。但是如果说你把它当网页的话，这边有个 logo 嘛 ，image 里面有个 logo， 你把这个 logo 拖拉上去。放在考生服务网前面这边嘛，放开，然后呢按确定之后的话，这个图就放上去了，明白吗？你就多大多小，甚至你要置中做其他的效果都 OK， 没问题。好，那你直接即时的话，这边也会有个图跑出来了。好，那等一下我们再来看一下那个导览的部分哈。OK， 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